只能讲的是，几乎每裸屏没得一个人能够接过枪，太水呀！我的天，所有人家都在自救啊。10多袋，我这一袋都没得，这在厂上都没得。人在都得了。他哥是9毛钱。人家讲鼓动恼火，鼓动哪有我们裸屏恼火？啊？鼓动哪有裸屏爹恼火？样样都没得，看样子，所有的东西，这边还没清楚呢。2个枪打的坑坑，啊，乔鱼呢有2个的全部冲没得，还好家还在。这就是我家河水涨到这边来。手鱼1条，还有1、2、3、4、5条。天哪！哎，我是湖南的。我能的。对。我把它是英国。不是，我昨天还赶到了视频就过来了。哎呀，感谢啊！没有。感谢你娃带我们湖北省的呢啊！没有。需要帮忙就是。
雪糕。这冰柜成精了，拉着一冰柜雪糕，来个自己溜达出来了。好多车在水里面泡着，桥底下还有一个，地下停车场满了，水满了，看都是刚从里面捞出来的，河里面捞出。不该生气。水里面。大哥，你慢点，我的小电驴呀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完了！哎呦！好，乖了，垃圾送的出去走了。陈明星，乖了。好了，电话打不通。你看我们的东西，我们的媳妇。看一下，它已经淹到这个位置了，估计车都浮起来了。
1楼。下次桥头鱼受灾了更加大，落水。太恐怖啊！这今天没得这么恐怖啊！太大了，太大了，俺妈没得去我们冲浪玩。昨天刚刚冲冲，今天又来一场。这地方破。天，请你们到前面大家看下去，
我都受了好大损失，你们帮我看下去嘛，我让我那长出去嘛，我的天菩萨！你们看，你们老天爷帮我看，我让我那长出去，你们帮我看下。山东县彭城小学水位已经上来了，还在下大雨，现在还正在下大雨哦。贵州山都龙井村5组6处受灾。2026年5月20号凌晨，贵州黔南三都县遭遇强降雨袭击，深夜下雨，老天太过分了。2026年5月19日至20日，黔南州三都水族自治县遭遇新一轮强对流天气，全县普降暴雨到大暴雨，局地出现特大暴雨。三都县气象台5月20日0时21分将暴雨橙色预警升级为暴雨红色预警信号。根据目前我通过官方气象软件查询到的降雨数据，截止到20日7时，三都12小时降雨量154.1毫米，属于特大暴雨。19日23时至0时，1小时最大雨量47.9毫米；23时至20时，3小时降雨量116.3毫米，达到特大暴雨量级。这种级别的降雨属于集中倾泻，雨势猛烈，极易诱发山洪、地质灾害。从我收集到当地视频来看，暴雨发生时，当地部分街道出现积涝，结合前几日降雨，当地老乡需防范降雨带来的山体滑坡、泥石流、塌方等地质灾害。我是追踪自然灾害，点个关注，带你了解全球正在发生的极端天气和地质灾害。山东县彭城小学水位已经上来了，还在下大雨。你还没拿内耶？没得一诺。